维持现状就是我们的主张，我们也会全力阻止现状被片面改变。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十月九号在中共纪念辛亥革命一百一十周年会上誓言，要实现海峡两岸统一，实行一国两制。中共近期亦加大对台湾的武力恐吓，几日之内派出150架军机侵扰台湾。蔡英文在演讲中回应说，两岸解决分歧必须透过平等对话，台湾人绝对不会在压力下屈服。我们会持续充实国防，展现自我防卫的决心，确保没有人能逼迫我们走向中国所设定的路径。因为中国所设定的路径里头，不会有台湾的自由民主的生活方式，更不会有2300万人的主权。蔡英文仲特别提出了四个坚持，亦就是坚持自由民主的宪政体制，坚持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坚持主权不容侵犯并吞，坚持中华民国台湾的前途必须遵循全体台湾人民的意志。